南棍是南派各类棍术的总称。第三套国际武术竞赛套路南棍是根据武术套路运动不同阶段发展的需要，于2011年12月创编的竞赛规定套路。全套动作66式，动作采编主要来源于传统南棍器械各类门派的经典动作，如五郎八卦棍、奇门棍、六点半棍、单头棍、双夹单棍等。该套路结构合理，布局饱满，方法多样，衔接流畅，充分体现了南棍项目的风格特点，达到了竞赛的总体要求。其动作运动的特征和方法是双手前后握棍，扫把转换灵活，发力吞吐有序，发劲短粗越硬，击打力点准，攻防技法细腻，棍法多变凶猛。动作整体表现为棍法密集，力透棍端，以点生面，借力打力，以巧应变，以静制动，以快打慢，发声呼喝，吐气催力，助威助势。武术界的各位教练员、运动员们，大家好。第三套国际武术竞赛套路南棍项目由我为大家作为介绍。我们将从动作规格、技术要点、攻防技法、演练的风格特点以及相关的基本技术训练方法，全面并有所侧重地为大家做一个课堂介绍，希望各位教练员、运动员们与我们一起共同学习、共同进步。
下面为大家讲解第一段动作内容中的动作重点及难点。下面我们来学习马步挂劈棍，请运动员演示。左腿提膝，右臂内旋，使棍梢由上向左下抡挂，马步与抡挂发力协调一致，力达棍梢。下面我们来学习马步抛棍，请运动员演示。右脚向前上步形成马步，右手用力握棍向前抛击，左手用力握棍下拽，以腰为轴抖动助力，抛棍快速敏捷。下面我们来学习插步戳棍和高虚步滚压棍，请运动员演示。左脚向后插步，双手握棍向前戳击，形成戳棍，左手置于腋下，右臂伸直，右脚向前上步形成高虚步，双手握棍，左臂内旋，右臂外旋，向回滚压棍。滚压棍与高虚步协调一致，发力沉稳灵巧，力达棍梢。下面我们来学习背棍旋风脚450度，请运动员演示。右手背棍向前助跑上步4步，右腿蹬地向上起跳，向左旋转，起腿击响450度，落地接叠步。下面我们讲解第一段动作内容中重点动作攻防技法。下面我们来学习马步戳棍，请运动员演示。右脚向前上步形成马步，双手握棍向前戳击，
左手置于腋下，右臂伸直，戳棍干净利落，马步稳健，力达棍稍端，滚压棍，滚压棍旋臂要完整，双手贴紧大腿，速度要快，力量要足。戳棍和滚压棍，戳棍属进攻型棍法，双方对峙时突然性戳击对方相关部位。滚压棍属防守性棍法，当对方使用相关技法进攻时，以滚压技法弹击。下面为大家讲解第一段动作内容中动作质量标准及扣分点。弓步，弓步，大腿接近水平，前腿膝关节与前脚尖接近垂直，前脚尖微内扣，后腿伸直，后脚掌全脚掌不得离地，后脚尖必须内扣，马步，马步，大腿接近水平，小腿外侧接近垂直，膝关节不得内扣，两腿脚尖内扣不得外展，全脚掌必须着地。下面为大家讲解难度动作的扣分点。旋风脚450度，助跑超过4步，未腾空，未击响，转体度数不足，击响腿未过肩，单叠步落地未一次成型。马步挂劈棍，左右抡挂快速协调，马步与挂劈棍完整一致，力达棍稍短，发声浑厚响亮。马步抛棍，抛棍时两手握棍分别上下逆向发力，右手握棍用力向上抛击，左手握棍用力下拽，同时腰围轴左右抖动助力，抛棍快速敏捷，马步稳健，力达棍稍断。插步戳棍，左脚插步灵活稳健，插步与戳棍完整一致，力达棍稍断。高虚步滚压棍，滚压棍时左臂内旋右臂外旋协调一致，滚压棍灵巧沉稳，虚步与滚压棍完整一致，力达棍稍断。背棍旋风脚450度，蹬地起跳后空中立身向左后快速转体450度，旋风脚击拍响亮，击拍脚高于肩。马步戳棍，戳棍干净利落，马步稳健，力达棍稍断。马步滚压棍，滚压棍时左臂内旋右臂外旋协调一致，滚压棍灵巧沉稳，马步扎实平稳，力达棍稍断。弓步拨棍，两手握棍使棍稍向右后方绕摆时，上体微右转，拨棍随转体协调流畅，弓步拧腰转胯蹬腿与拨棍完整一致，发声浑厚响亮。马步挂劈棍，提膝落步转换连贯灵敏，一气呵成，挂棍与转体配合协调，马步与挂劈棍完整一致，马步稳健，力达棍稍短。下面为大家介绍在难棍项目的演练过程中应注意的问题，大家需要做到动作规范，方法正确，劲力充足，用力顺达，力点准确，手眼身法步与棍法配合协调，节奏分明，风格突出。大家需要熟练掌握难棍的基本技法、组合、分段及套路，做到难棍项目属性的攻防技法清晰准确，套路的风格特点突出。
第三套国际武术竞赛套路南棍项目第一段动作内容讲解完毕，我们下次再见。